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每年到春季，我就开始害怕，嗓子老觉得又干又痒，吐不出来又吞不下去，药丸子吃多了都不怎么管用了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还会渴得睡不着。我想起奶奶以前经常说的三皮汤是管这个的，化痰止咳。反正是不要钱的土方法，干脆就煮一碗来喝看看。喝完一碗我就去睡了，当天晚上明显感觉好多了，连着喝了3天就完全好了，真的有点不可置信，太神奇了。今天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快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6个金桔，金桔果皮金黄，皮薄肉嫩，汁水丰富，甘甜可口，是一种营养丰富的水果。金桔富含维生素 C， 尤其是金桔皮，它的维生素 C 含量高达 80%， 每100克金桔皮中就含有200毫克的维生素 C。 维生素 C 对身体的免疫系统、皮肤健康和铁吸收都有着重要的作用。金桔中的纤维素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有助于消化和预防便秘。对于经历了佳节期间轮番大鱼大肉蹂躏的肠胃，显得特别适合。作为水果，金桔可以帮助补充身体水分，保持身体的水分平衡。大家都知道，吃金桔最好是带皮吃，因为金桔的皮更具营养，而且口感独特。但是吃的时候一定要清洗干净，可以加入食盐来清洗，这样可以起到消毒杀菌的作用。再换清水将它多漂洗2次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很放心的吃了。清洗干净的金桔，将它去掉头尾，再对把切开，这样方便食用，金桔的营养也更容易释放出来。再用一根牙签将金桔籽挑掉，金桔籽口感比较苦，将它去掉就不会影响整锅的口感。处理好之后，先放入盘中备用。下面来准备一个梨。很多营养专家都推荐有些水果是不需要去皮的，比如苹果、梨子，都是可以带皮一起吃的，而且营养价值很高。但是在吃的时候，一定要将它彻底的清洗干净，保证上面没有农药残留和杂质，这样我们吃着才会更放心。梨子皮虽然口感有些粗糙，但味道还算不错，没有酸涩苦等难受的味道，我们是可以适当的食用的。梨子皮营养价值很高，富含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以及多种矿物质，其中钙、磷以及铁的含量都比较高。另外，烟酸和胡萝卜素也是梨皮中最重要的营养成分。我们食用梨皮可以快速吸收这些营养，对提高身体素质有很大的好处。梨清洗干净之后，将梨皮给削下来，全部削好和金桔装在一起。接着再准备一个白萝卜。白萝卜是我们日常常吃的一种蔬菜，不仅果肉营养颇丰，而且白萝卜皮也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，所以许多人会把萝卜皮留着。国外营养学家认为，白萝卜皮的营养价值甚至超过萝卜肉本身。
萝卜皮的使用方法很多，可以单独烹饪，也可以和其他食材一起烹制。常见的做法有萝卜皮炒肉、萝卜皮汤、萝卜皮煎饼等，既可以作为主食，也可以作为小菜。还可以将萝卜皮腌制成酸菜，既美味可口，又有润肺化痰的保健功效。削好之后，和里皮放在一起，接着将它们全部都放入砂锅中，再往里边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的量要一次性加够，中途不要再加水，不然会影响口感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一个免费的 like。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将它炖煮30分钟之后，就可以关火打开盖子了。哇，闻起来好清香啊！这个三皮汤一定要趁热喝，喝的时候还可以加入一些冰糖，味道会好很多。喝完整个人都舒服了。这个土方子不挑人，大人小孩都是可以喝的。口感清清淡淡，没有什么怪味道，日常当做茶饮来饮用也是可以的。我们可以早上煮好之后，放进保温杯当中，一整天都可以喝到。当然，这个是比较适合早期刚刚发现苗头的时候喝。如果比较严重的，还是要去专业的地方看一下。有时候觉得老祖宗真的挺厉害的，不花钱也可以解决很多大麻烦。如果你的嗓子老是不舒服，那这道汤大家一定要收藏起来，有需要的时候可以试试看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